我是线上建筑师朱文一。这些天我一直在线上探索加拿大萨斯喀彻温省，在省会里贾纳城中心，在瓦斯卡纳湖的上空，一座像扣子一样的大跨度结构跨越湖的西岸和东岸，它创造了空中观景平台，还为瓦斯卡纳湖建立了便捷的东西步行连接。这就是我提出的绿之扣设计构想。